农民忙碌采收，然后装箱，将装好的高丽菜运到路边，等待新一乡农会派来收取的货车，就可以送往共同运销。包括纸箱、货车运费等等，全部都由农会来负担。加上相对盘商贩更加有保障等原因，让新一乡农会今年的共同运销到现在为止已经超过了3亿元。这是一个我们有史以来历史的新高哈。这个在全省所有农会参加共同运销的部分，可能我们就名列在前两名哈。因为最主要是我们农民能够透过共同运销，能够使得它的价格非常的透明啊，而且能够使得我们农民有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农产品的一个出路。最主要伊的好处是讲，咱唔免为着金钱的问题，因为咱这有当时吼，咱你话咱咧做这个时吼，金钱为着迄个金钱的时，咱的人我讲，伊的话迄怎样，即马来较俗的时吼，咱这有无？咱这一般款啊吼，伊买来就甲你交啦。但是咱共同运销去到位的时吼，人因也会继续甲咱。但是就讲，能有以我到平衡市场。农会表示，其实新一乡农作物因为种种原因，让栽种面积逐年在减少。但因为农作物品质优良，加上今年菜价普遍涨价等原因，让共同运销的数量金额因此增加。总干事黄志辉也乐观的预估，共同运销的金额在年底应该会达到3亿5千万元。我们今年从年初到现在哈。我们不管是蔬菜也好，或者是水果也好，我们的价格都，可以说是历年最好的，都维持在高档。大家对于参加农会共同运销的这个向心力，也加强的相当的多哈。所以今年我们参加农会共同运销的量，就比往年多了差不多20%。去年我们整年度的共同运销的金额大概，只有2亿5千万。所以我们预计今年到目前已经破了3亿。那我们到了年底之后，绝对能够突破3亿5，等于是整个运销的金额比去年增加了1亿。农会也强调，在共同运销部分，农会收取3.5%的手续费，然后回馈做产销班的公积金与农民的奖励金，互信互利的良好关系，让人数只有16000人的新一乡农会存款在这个月达到3.5亿的惊人数字，也再次证明只要肯做。做农也可以赚大钱。